知道了，我今天要讲的一个主题呢，是跟中国传统古建筑文化艺术有关的一些事情，包括我们要做的一些正在做的一些事情。那么在讲到古建筑的时候呢，我们首先要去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去认识什么是古建筑。那我跟古建筑呢是很有渊源的，这也是因为我一直在从事古建筑学习和研究的一个原因。从最早的我小时候和古建筑的一个对话去认识，那么到后来我能够有能力去看古建筑的时候，这座塔呢是在我的家乡，我的故乡在山西。我们都知道啊，在山西呢地上文物是在全国是首屈一指的，这座塔就离我家门口大概也就500米的距离，我从小呢就在这座塔下玩耍。我记得当时在没有维护的时候呢，那个塔周塔身上裂开的这个砖缝啊，我可以顺着这个砖缝啊一直爬到二层去，然后我就坐在这个二层的这个砖岩上与看远处的风景。当然了，当时我并不懂那种快乐是来自于哪里。那这座圣母殿呢是在距离我家1公里远的一个我们的村口算是。那么它虽然看起来很小很不起眼，但是它的宝贵之处在于殿内现存的壁画是中国最早的明代宫廷式壁画，有很高的学术研究价值。那么再后来随着我们年龄的成长，我们去学习去工作，交通的发达能够让我们去很多个城市去看不同的古建筑，去欣赏去考察，我们认识了更多的中国古建筑，无论是仿古的还是真正的遗留上千年的建筑，都让我们看到了我们中国有这么深厚的建筑文化。但是很多时候我们在景区的时候往往会看到这样的无奈的场景，但我就在想啊，其实这样的一个场景也反映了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我们所有人都是喜欢去看有文化的东西。那么从小到大一直到我们成年，到我成年以后，我对古建筑的这份情感越来越浓厚的时候，我就在想我可以为古建筑做些什么呢。我就开始去真正的从一个旁观者的角度，从一个爱好者的角度去学习去研究古建筑到底是什么，为什么我们几千年的这种榫卯文化能够一直延续到今天，而且我们今天依然觉得它非常的精彩。在学习的和研究的这条路上呢，有的人喜欢用数据和测绘图纸呢来研究和记录我们的古建筑文化信息，就像图中这两位，我想大家都不陌生，我们伟大的梁思成和林徽因二位先生。再比如图中这四位也是，他们是早期中国营造学社的栋梁之才，正因为有他们的杰出贡献和深厚的学术研究，我们今天才有机会能够看到这么精美的这么专业的建筑手绘图纸，而且我们能够从图中感受到历史传达给我们的温暖和专业传达给我们的严谨。那么有的人呢，他又喜欢通过拍摄大幅的照片来表达自己对古建筑的热爱，对我们传统文化的喜欢。左边这张图片是梁思成先生在发现佛光寺的时候他在下面在拍照，右边这张图片是我们学院的老师在一个大佛面前在拍佛像。别看他那么瘦弱啊，他可以一个人背着几十斤重的摄影设备徒步几公里就为了拍一张照片。我想这里边它包含着一些什么信息呢？这是我的一位朋友，也是山西人，他特别喜欢去拍摄古建筑，而且他从一开始的只是一个简单的去采风去觉得好玩，拿着相机去拍，到最后由采风变为半专业化的研究和考察，甚至在拍摄完回来以后去写研究报告，这在我们正常的业余人思维里是不可想象的。这是我朋友的父亲，他是我国著名的一位传统文化艺术家，他在70年代的时候就受周总理的委托呢，和国家文物局的研究人员一起去佛光寺绘制
壁画，并且把这个绘制好的壁画呢作为了我们的国礼送给了外宾。这是他的父亲呢在70年代在佛光寺写绘壁画的时候呢画的一些速写，我们可以看到下面写的日期73年。在他的身上其实有一个非常非常值得我们每个人去思考的一个问题，这得从他的身世讲起。我朋友的爷爷叫悟本，他是一位民族英雄，可惜的就是因为在战争年代牺牲了。那么我朋友的父亲呢，以他爷爷的这种抗争精神为荣耀，所以自称为悟本二世，后来一直从事了传统文化的研究。我的朋友呢，也以他的爷爷和他的父亲为榜样，自称为悟本三世，从事了建筑摄影，并且现在做得有声有色。那么看到前面三个，我们会不会想，后面会不会有四世啊？那我朋友的女儿，自称为悟本四世。所以这样的一条文脉的传承，值得我们去思考。这样的一个家庭，它对我们中国建筑文化、中国传统艺术的一个传承，真的是起到了非常好的一个作用。我朋友呢，他经常去拍照，他拍回来以后，他就经常会把照片呢发给我看。他说：“文飞，我又拍了好的照片，你看一看。”然后他会跟我讲这是在哪里，然后这个斗拱它有什么特点，它跟它其他的斗拱有什么区别。我就觉得他讲出来的话已经不是一个业余者讲的。那么这是他和他的女儿去外面考察时候的留影。他的女儿从小耳濡目染，受他的影响，看他拍回来照片，后来就不满足了。他说：“我不要在家里看你照片，我要跟着你一起出去考察，我不怕辛苦。”后来他的女儿长大以后，现在在一所大学里边学习古建筑修复专业。这是父女两个呢在拼装我们做的一个斗拱模型。这是我的另外一个朋友，他同样也很优秀，他能够10年如一日的驻扎在新疆大漠。我就经常会问他，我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做，他说我也不知道，我就觉得我应该把这些快要被毁灭完的壁画呢去把它拯救出来，这样让更多的人有机会能够看到，哇，在新疆那么荒凉的地方有那么优美的壁画。那些壁画带给我们的不光是一个视觉的欣赏，它还有很深厚的历史。所以我想这么多的事例，我在想我可以做什么呢。后来我突然间发现，我可以把一些我们优美的古建筑，现存的也好，损毁掉的也好，或者图画中的一些建筑样式，我们可以用微缩的实物模型来表达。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其实我觉得不光是因为我个人的喜欢，当你喜欢一件事情，喜欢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心里有一种使命感，有一种责任。我为什么这样说呢？当我们今天要去买一件东西，比如说我们要买一个积木的时候，我们在搜索栏里打了积木两个字，我们去搜索，那么它出来的都是这样的。是我们没有优美的东西吗？我们不是没有。就像右边这张图片是应县木塔，是应县木塔的实景照片，中间这张呢是梁思成先生的手绘稿，而右边那个是我们以前做的应县木塔的模型，包括梁思成先生当时绘了佛光寺东大殿的一个剖面图。那我们今天可以用自己的双手做一个完整的东大殿模型出来，包括斗拱，我们都可以把它做得很美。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孩子，让我们的大人有机会通过这样一个模型感受到我们的文化魅力。那除了这些，比如说我们把南禅寺放在了桌上，南禅寺是中国现存最早的唐代木构建筑，在全世界都非常有名。那我就在想，我怎么可以让更多的人去看，有机会看到南禅寺，有机会去触摸到，在他的家里，在他的办公室，在我们的茶空间。那我们做了这样一个模型。这组照片呢，是当时我们在做佛光寺的时候一个各个阶段的一个照片的合集，最后它完美的呈现了我们面前。包括做斗拱也是，当然了，这其中会有很多很多的困难，
尤其像这样的构建，右边这张照片这个构建看似简单，实际上这样的一个构建它经过了20多道的工序，最后才做成了这样子，远远超过了我们的预想。这张照片我记忆非常深刻，我当时站在我这个师傅的后面，我在叫他，我叫了他三声他没有答应，最后我走过去的时候，他的视线，我顺着他视线，他在看那个构件。今天我把这个构件也带来了，因为我经常以这个构件在激励我自己，在鼓励我自己，就是说没有什么困难解决不了。这个构件经过我们全部团队的人花了很长的时间，最后可以把它做了出来。这是我做了一个构件的一个它加工的一个顺序图，包括我们用的机器都是我们自己特制的机器。右边这个是我们的锯片，实际上它只有掌心这么大，而且越小的机器我们知道它的承受力是很小的。那这个斗拱呢，是我们用紫光檀来加工出来的一套，当时为了加工这样一个斗拱，我们坏了6个锯片，这个代价是非常巨大。当我拿到这套斗拱在手里的时候，我感觉我拿的不是斗拱，而是我们沉甸甸的历史，是我们5000年的文化。那无论是这样的一个斗拱还是其他的，我们都在努力的去解析它，通过一次又一次的研究分析，最后我们能够把它完美的呈现了出来。无论在什么空间，我们所做的，我们中国人的建筑文化，它用它独有的立体文字告诉大家它很美。中间经历的种种困难呢，是其实是常人难以想象的。我们从第一代到第二代到第三代，我们一直在努力如何让我们的微缩建筑模型能够更容易更便捷走进大家的生活中，让我们的生活变得能够艺术化。后来我们为了表达得更好，我们为每一款斗拱都绘制了手绘稿，这也是向我们伟大的梁思成先生致敬。这一切都源于我们热爱我们的华夏历史，我们想展现我们的传统文化，我们想重新辉煌我们的工匠技艺。所以我想呢，我们不光是做一个守望者，我更希望把我们对古建筑的这份热爱投入到事业中去，能够让更多的人有机会看到我们有灿烂的文化。我们不缺宏伟的历史，我们缺的是敬畏心、耐心和爱心。未来我们的希望是能够研制出更多的微缩古建筑样式，把我们保存至今1000年的灿烂的建筑文化能够认真完美的再重现，让它在我们的这片土地上再树立1000年。谢谢大家。